Hello，我是南哥。现在成都的疫情能感受到各方面的防疫措施，然后都在加强。比如像从昨天开始，然后从29就是这两天以来，然后现在成都这边的疫情的话，进入各种商场都必须要扫二维码，扫各种 TF 通的码。然后另外的话其他大的影响是没有。然后有一些区域，比如像在青羊区，还有是的青羊区这边，然后现在青羊区这边很多地方的话都是，然后就是有几个地方，然后比如像环球中心，然后其他几个地方，然后他们都已经是关闭的状态，就是封闭状态。然后因为那边是检测出疫情的原因，所以说那边也在封闭的检测。现在那边高新区等等都在封闭状态，然后都不允许上班。应该不是全部，能说是部分限制吧。特别难过啊！今天，然后我一直现在到目前一直在做销售，我现在希望把我的自媒体这块能够做起来，因为我想，因为其实说实话，现在我已经不小了，真的很不小了，在我从离开大学以来，在这么些年。我已经经历各种风风雨雨吧，都经历了一些各种酸甜苦辣，也经历了一些实在是不想再折腾了。另外还有一个女孩子也在等着我，她希望我和她结婚，我也希望我和她能结婚，但是我们都处在一个非常非常尴尬的事儿上，就是我们都没有钱，都没有钱，这是非常非常尴尬的事。但是他比我好，他年龄比我小一点，但是至少你假如说他还是已经有自己的一定的积蓄，但是我是完全没有自己的积蓄。我是不是之前的生活我一直都是一个不给自己计划和规划的人，然后从来没有跟自己做过任何的计划和规划。现在以来，然后我现在从目前计划，我希望我在30岁之前能够在我的身上能够存个10万，因为我是做销售，我销售技能技巧上还算是比较 OK 一些吧，然后所以说应该问题2年存10万问题还是比较有，还是比较大。在成都这样的地方，然后上班我们是没有不提供吃和住，没有不解决吃住的，所以说在各方面的还是有压力上是很肯定有的。但是存个10万我觉得问题在于我们的决心，就是目标有至少是一个目标。那我存10万做什么？然后我想出国，然后我想离开中国去，我想去美国，然后读一段时间书吧，然后我就想去美国留学等等，然后我这都是我的一个，最主要是想去美国留学，然后读一下成人本科，然后最主要是提升一下一些的能力，因为如果没有钱，真的很难离开，真的很难离开中国。这是个非常这个门槛，然后所以说我必须给自己一定的积蓄。然后另外一个我那个等着我的女孩，然后我和她都处在一个尴尬境界，她也知道，我也明白，我和她之所以还没有走到结婚这一步，一是因为我的积蓄也并不是那么够啊。没有积蓄，所以说这是非常大的它。所以现在我给自己的规划的实话是，
然后每个月大约是在挣7-8K 左右吧，每个月挣7-8K， 然后每个月挣7-8K 的话，每个月挣7-8K 大概的话就，每个月挣7-8K 的话，然后如果消费在挣7-8K 消费，每个月房租加吃饭，如果自己做饭的话，如果自己去买菜做饭的话，差不多应该是在。节省点，如果没有把其他一切开支减除掉的话，大约是在1500到1500块，尽量控制在1500，你目前成就的消费水平，这是我的一个计划。然后另外的话，现在呢我要准备去买菜呢，因为我昨天其实我买了很多菜回来的，我已经买了很多菜放在边上，但是我发现我买的菜里不少一样东西少，其实大米，因为没大米我怎么吃啊？我现在去买1-2斤米回来吧。今天有一个我们团队有个同事，他快离开了，我非常非常的舍不得他，也非常非常舍不得。等一下的话，因为我可以让大家看一下，然后我们的这个同事她是一个非常非常漂亮的小姐姐，真的非常漂亮。他现在是刚大学毕业嘛，然后考上研究生，然后将来的话也会在成都这边继续读研究生，所以他做完这7月份，然后现在以后就要回去了。Hello， 小姐姐你好。哎，你看上面什么东西啊？这什么东西啊？这是还有自拍设备。就这么了吗？对。好重。太轻了，你这。你等一下回。应该拿车过来的。我本来给你过去拿的，我看你。然后因为那个我过去买那个米，买什么？买米，我忘记买米了。然后我现在准备去超市买1-2斤，然后吃2天就够。这里面就树林还比较好。我当时，我当时住这里面来，我也就觉得这儿比较好。就环境，对，这儿树，这个是什么时候买的呀？有一段时间了。你一直在用吗？一直在用它。哇塞，肯定啊。它主要是记录生活。对，记录生活，然后另外一个它比手机要方便一些。确实。手机。然后手机的话，就是平时真的生活它会比较，你还加一个稳定器，手机稳定器。这个的话拿来手或者是随时，我放在哪个任何地方，甚至把它挂在包上都可以。然后它，等于说它的画，然后它拍照的画质的话，还可以。画质跟比那个最好的，就是目前市面上好的手机，跟目前市面上最好的手机画质是差不多。但是那这个多少钱啊？3000块钱吧。对，就很。那在来福士那边买的吗？不是，是在我官网上买的。这产品是大疆的产品。大疆哦，大疆数据吗？因为我平时比较喜欢关注科技类的东西，然后还有科技类的，尤其是国外科技，不是，可是科技类的也有最好的一，他们也是国内的，就像大疆在全球，他做那个无人机啊，还有这些方面的就投资比较好。刚才已经给朋友把被子，然后那东西拿到我家了，然后现在我要再去赶回去，
哎我的来，然后买我的衣，让你对，不行，我那那过不了，那有天桥的。嗯，对啊，那可以过的。但是我骑着，我骑着车的。你是美团的会员是吧？嗯，对，我开了会员的。嗯。我觉得他们家吃的好。都差不多吧。拜拜。然后现在我来买米。哎，老板，给我点米。啊。三块的吧。然后三块的称。三块乘这个吧，啊乘，我一两两斤够吧，啊一两斤吧，啊对。再点点儿，嗯，葡萄多少一斤啊？哪个葡萄？这个。那个给是二十，这里加。嗯。那么我们加点二十，二十四。这个呢？哪个？这个。哪个八块五？八块五一斤是吧？嗯，七十。那外头还有葡萄。那你还有。葡萄六块五的。嗯。有没有坏的？没得，都是好的。一定吗？我尝一下这味道甜不甜？甜的，别人都不吃。嗯。也吃吗？嗯。你要不？对，可以。有啥子这个？嗯？自拍水杯。总共多少？这个七块二。啊啊。三块八就行。蔡姓到账13.8元。嗯。然后现在这就是已经买好的这个，哎，要取吗？现在已经把我的现在就是我手里面的这袋，就是这个两斤多的米，然后再加一斤多的葡萄，然后差不多就够了。
应该是够了，然后等下回去做一点，随便做点吃的就行了。因为我的生活，其实来讲我的生活哈，跟大家讲我的生活比较简单，然后平时因为我不怎么特别喜欢吃肉这块，然后所以说对于其他的好像要求就并不多。然后平时我主要的话，就像就我喜欢做吃，我并不喜欢随便的啊，做一些菜啊等等的，然后都是就是像我们平时做，然后能简单的做来吃了就最好的，就是能把简单的把这个事儿搞定了就比较好，就是不特意喜欢弄复杂的。其实其实回归到就是我们生活中做事情也是这样的，如果把事情想得特别复杂，然后一定要弄什么完美的，然后比如像遇到别人说你会不会做，你会做饭吗，然后你脑海中浮现出来是那种酒店大厨级的大餐等等的，那你肯定是做不出来的。所以说我们首先能想到的是它能不能吃的问题，能不能解决吃的问题，然后我们能不能解决现有的问题，哪怕是就是并不是最好的方案，那至少它能解决，哪怕就是最好我也许我们就只会煮然后捆一下饭，就蒸一下饭，那像这样最简单的吃的是最好的，对不对啊。所以说如果想得太完美，我们可能还无法做，如果不是太完美，然后任何事情也许就还能够开始，能够继续下去，对。好，那今天然后早上就这样，然后等一下我就去把饭蒸一下，然后再煮一点菜，然后就够今天吃饭了。